这个起手一样啊，做这个斑斓锤啊，1、2、3，合出4、5、6。啊，其实这里有一个6.6/6啦，就是半啊，好，7、8，好，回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来，左右都一样啊，我去对敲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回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完成啊。所以在家可以做这个运动，空间不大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啊！大家都很想看斑斓锤，因为斑斓锤用法是最多的。要轻一点啊！斑斓锤，其实斑斓锤基本上有几个用法。我先讲原始的，第一个我跟你们讲过，有人说一抓，然后一抓用这样子一拿，首先你们要知道哪一个是斑，通常这个叫做斑，那到这边呢，你打一拳过来，先这个出去其实是这只手叫做榔，这只手叫做锤，所以叫斑斓锤。可是世界上本来还没有遇过那么美好的状况。好，来，有没有看到斑斓？有没有看到吗？因为他又不让你看，一个接手的时候，你这个已经先斑了，他又不让你拿。那如果他真的你假设打过来的时候，他真的可以拿，那还好。那万一不能拿怎么办？我要费多大的劲？因为你要想到，你要这样我这样一针你就出内拳。对啊，你硬要甩它，它就早有时间。所以你过来，没关系，一拦住你就打。只有一个出手，就是你们出手不要这样子，不是这样，不是这样子的，过来。有没有看到一个斑转过来就拦了，出去了？其实，在跟你们过手的动作，很常用到这些东西，包含你们因为有时候要看袋子包含你们有没有印象？我这只手为什么会稳在这里？或者是你们最常遇到的？我们要照这好，如果你挣扎，比如说你们挣扎，为什么你们挣扎呢？比如说我换一个方式，挣扎得掉。为什么挣扎得掉？因为这个是使用了一个拉手跟一个杀紧手的用法。那如果是拦呢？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拦的时候有一个动作，沉出去，这个手肘是不动的。这个拳头出去的时候，阿才就知道，我也跟宇正讲过，这拳头出去的时候是手肘这样子动，这个点不动，
你懂吗？这个点不动，就好比实际状况这个地方不能动，那就怎么办呢？只能动手肘。所以他压我，他要挣脱这只手。假设他要挣脱这只手，他越要挣脱，你就利用手肘呢，把他的力量再挣扎在他的手上。所以这个时候你们挣扎的越大力，当然你们这只手就会觉得越难过，因为我这只手的力是靠这只手的挣扎度、蓝手的控制啊。然后呢，你说老师，那突然他闪过去如果你们又撇掉，就突然往前推，你们常常会这只手往前推，又出去，就是因为拦的时候又会回来又会出去的道理，有没有？是从这边来的，你懂吗？好，那再来就是这个，如果是抓手还有拉手，它只是一个手型。真正的拉，如果配合沉身的话，就是我刚刚讲，身体是往下沉，这个点，刚刚是拉手跟杀紧手，拉手跟杀紧手是一个前后的力，你往后抽，往前一个往前推，这只手往前推，就是像拖手一样这样冲，一定会破的，因为他们都是一个直向的方向，直接的对冲力，它的力量比我大，但是如果今天我是这样子，也就是我是利用这两个点，然后把张力张开，状况就不一样，所以才可以跟你们撑在这里玩那么久，可是又不太费力，懂吗？是因为是利用拿沉下来的这个点，就利用拿的这个点拿住它，但是呢，因为没有这只手，是用这个手肘来拿的时候，是不是有一个肘关节过来？所以它越推，好，有没有？因为你是这样子过来的 ，OK。